傅师傅是一名外卖骑手，他说6号的时候，自己在送餐路上突然被天上掉下来的大箱子砸到了。傅师傅回忆，6号那天杭州风挺大的。的确，当天我们报道了2起大风刮倒大树的新闻，幸好人都没什么事。傅师傅说，那天他送餐经过中山北路89号，忽然一个大箱子迎面朝自己飘过来，当时感觉挺吓人的，当时就感觉那个完了就会毁了，完了一看他就是飘下速度有点慢，完了寻没事，完了用手这么挡了一下子。傅师傅说，好在那是一个白色泡沫箱子，不过他忘了拍照了。当时他下意识用手挡了一下，所以人倒是没什么事儿，可手机遭殃了。之后我这手机就掉了哈，就拽碎了，完了这壳也拽坏了，这里头主要是把我这都砸出槽点了，直接就拽地下了。傅师傅当时报了警，但因为处理这事儿，他受到了平台的处罚。警察又去派出所，完了又感觉要上楼找他嘛，找他们他也没人承认是他们扔的，完了耽误了半个多小时，完了就超时了就被罚了，罚掉一半。就那单被扣钱了是吧？对啊，扣掉15，扣掉一半嘛，扣掉7块5。傅师傅告诉记者，有位保洁大姐跟他说，这个楼上经常会有东西扔下来。于是他按照保洁大姐给的线索，找到楼上一个住户问了问。被砸的人是他。哦，砸的是你啊？我也不知道。他手机掉地了，拽坏了。不知道。不知道是吗？不知道。也没听人说过。没听说，我们也不知道是谁，这个人有没有那个了？他没找着。没找到嘛？你怎么说不来的？傅师傅说，目前只好先等派出所那边的调查结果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